准备几个单身多年的大虾黄，开背去虾线，拿掉虾线，放上82年的老陈醋，再放点蚝油，再放点味极鲜酱油，我家小园果树上摘的洋葱，花盆里摘的是不要钱的大到剪的香菜，爱吃甜的再放点白糖，再放点甜甜的柠檬片，用我的铁砂掌抓拌均匀，扣上保鲜膜腌制3个小时。看到看到这儿的能不能给个红心，馅料蒜末洋葱小米辣香菜，放点味极鲜酱油，再放点蚝油，再放点老陈醋，再放365粒白糖，搅拌均匀。腌制好的大虾放上腌制好的馅料，生呛夹馅虾完成。